将原宇宙的主宰。感谢你，互阮体验人生的丰富，伫大自然的中间经历神奇的变化。毋管是日时，还是暗暝，是寒是热，还是出日落雨，拢看见你奇妙的作为。你所创造无限的中枪，照时运行转世，是人所无法度用智慧，也是财物会当拯救明白的。阮的一生也是伫咧念你人生的造物，真侪是阮无法度料想会到，嘛无法度拍算的。生活中间，无人知影下一个时刻会怎样，所以阮着爱紧紧牵调伫你。感谢你，遮尔疼阮，成做阮的宝贵师，为阮有为每一天带领阮行伫平安喜正的道路。伫你有阮所爱的满足甲欢喜，伫你有阮欠缺的快乐甲勇气。感谢你，伊若将天国的种子放伫心内的，毋若袂得着惊吓，阁会得着丰盛。感谢你，互阮外靠你的人得着你所赏赐的安稳甲满足。万年的主宰，在你学历、经历、名声，你拢无爱。你爱阮有一粒顺服敬畏你的心，爱阮常常读圣经、祈祷来到你的面前。今仔日是你赐福性的日子，正惊你围伫你的面前要来敬拜你。愿阮的心内心得到你的洁净，会通用谦卑敬虔的心来敬拜，帮助阮有好的精神、拍无的心来领受你要对阮的启示。愿你的话亲像水泉，大大感动阮众人，互阮得到满心。愿你的话亲像火种，点导阮的心，互阮会当晓悟明白。除了你以外无别的上帝，由圣神来降临伫阮的圣殿，来充满阮每一个人，互阮今仔日的敬拜归应当伫阮的天父上帝，将阿罗感谢献伫你的面前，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